每天尝点重口味。最近总是很馋卤味，外面的鸭脖价格贵，分量少，小小一条啃着不过瘾，所以168买了4斤，一条鸵鸟的脖子。这是养殖的鸵鸟，这一大条看着就过瘾。很多朋友没吃过鸵鸟肉，但这确实是肉中极品。鸵鸟肉鲜嫩润滑无异味，肉多味美，具有高蛋白、低脂肪、低胆固醇、低热量等特点，具有极高的营养价值。这妥妥就是奖励官。今天我准备用它做一顿绝味鸟脖，这可真是一条巨物啊！鸵鸟长这么长的脖子，小锅都装不下，特地买了个大锅。来吧，加入一点料酒，姜片去腥。哎呀，这浮沫有点多啊，得换水啊，关火。倒入卤拖鞋都好吃的卤料，再来点啤酒，盖上盖子。这可能要卤1-2个小时。鸵鸟脖子那么长，跑来跑去的痛不痛我不知道，但是我的脖子已经酸痛了。脖子酸痛自己按不到，还是得靠妙界全新的肩颈按摩仪。用过这么多，这是最接近人手按摩的设备，精准又有力，比真人的手法还要强一点。如果你平时也经常熬夜剪视频、打游戏，脖颈容易僵硬、酸疼，扭动的时候还带响，用它按可能会微微酸痛，也说明恰好按准了穴位。经常按一按，能有效预防颈椎疾病还有并发症，不然一旦得上就得伴随一生，一定要注意。按得好，关键就在于它有6D 按摩头，设计成模仿人手虎口的揉捏手法，把肉拎起来捏着按，还有2根大拇指一样的触手推着按。经常去按摩的用它，一试就知道有多专业。2档按摩力度和模式可调节，还有 Type-C 充电和卡扣设计，任何需要按摩的部位都能用它按摩，支持2种按摩模式，走到哪按到哪。市面上这类产品都挺贵的，出去按摩60分钟200-300就没了，不如试试妙界新品，有折扣价，叠加评论区的专属优惠券，更有靠谱的售后保驾护航。妙界合作1年多了，产品够硬，才有自信做这样的承诺。喜欢的小伙伴赶紧下单体验吧 ！Yes。哈哈，不好意思，久等了，兄弟们，看看我的绝味鸟脖，那才叫爽，超级大，全都是瘦肉，色泽香味堪称完美，嘿嘿，直接来吧。味道，很入味，肉质是一丝一条的。Do it again, foreplay. 哇，牙口不好的牙都给你崩掉。完全就是瘦肉，香味很足，嚼起来有点像是牛肉干，比较硬，可能太粗了，看着不过瘾。我来个细的，感受一下它的肉质。哎呀，嘿嘿。剔下来一块肉， It's a long process. 应该叫一条肉。That's good. 肉质弹脆有嚼劲。Oh yeah. Oh yeah. 鲜美无比。Don't stop. 食之回味无穷啊！ Why? 单单这么一小段就够一个人吃饱。Do you like what you see? Man, gosh. 这块脖子有点硬，看看它这肉质，嘿嘿，味道鲜美，如同鸭脖味的牛肉干。Oh my god, that's amazing. 这还有2条小蚯蚓，应该是金呢。I'm so horny. Thank you, sir. 妥妥奖励。 Seen down in LA. 比牛肉更嫩，不怎么塞牙，但极具弹性和嚼劲，嘎嘣脆。这一条估计能吃好几天，哎呀，太棒了！ Yes. 这是我今年吃过最满意的卤味啊！ Oh, yes, sir. 无敌， Thank you, sir. 绝味鸵鸟脖，口语评价10分，又脆又鲜，自带微甜，肉质紧实，人间极品。剩下这些我决定跟朋友喝酒，
我是黑暗料理的领主，还想看我测评什么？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谢谢关注。 Thank you. 需要妙界按摩仪的 boys 可以在评论区领便下单哦。